了，你又何不前去游玩一番呢？如此甚好，坐下再拜喽。明了你将进京复选请了一游，不免玩他个痛快。哦，我看此处凉亭倒很清静，凭栏远眺，不如在此口草为有甚好玩。你看那边游客甚多，红男龙女一落非凡，你我不免前去。这个哦，既言睿智无此雅兴，也不勉强。以愚兄之间还是各自方便，游玩片刻，少时再在此凉亭相会，一同回家。但凭几张杂书，如此愚兄先走了。啊，几张啊！你要早去早回，免得琪琪在家放心不下。不用瑞吉操心，我自会留神。杜公邓家老伯将我妻子二人收留，抚养成人。而今大比之年，明了我就要进京赴选去了。那得一官半职，也可为老文公与九泉之下。
堂娘名字，穿插窗回
明日我就要进京赴宣去了。素云，我看你也不要一个人在外面受苦了，倒不如搬进姐姐家中暂住一时。不，我与姐姐结账素不相识，何况你我有位从那邓家都有不便。那你就放心好了，不负老爷小姐要如同亲人一样，待你告终再来救我也不为迟啊。如此也好。是啦，今晚初更我在伯家后院等你，有话向天安。今晚我一定来。就像天色不早，我要陪伴小姐去了，四郎一定来啊。就是啊，就是啊。你们不认识吧，小姐，这就是我时常提起的四相公。四郎，这是卜小姐。见过卜小姐。四相公，就像你娘在此多天一回，我到哪乡等你？不，还是小姐在此休息片刻，我们到那边去玩。如此也好。多谢小姐。小姐相会怎么到此刻还不见来的啥？一条路旁，这一定是谁家小姐一不小心将他失落在此。乔镇此名好搜啊，闻的西门不服有一千金，名唤不乔镇，难道这路旁是卜小姐失落的不成吗？乔镇，妙啊！昨夜思来万夜想，今朝见女红妆。红娘嫁妆真金滚风金，秀衣乾坤有文章，醉翁之意不解酒，一心转淡美酒酿啊。路旁的金枝弯弯，碧蓝色青丝面，
见小姐如此神色，干非是失浪了什么我见不成啊？请问公子可曾见到一条路旁啊？这路旁我并未见到。哎呀，此处来往游客甚多，那被坏人拾取，定非一番周折了啊。这边如何是好？小姐不必焦急，待小生助你寻找。哎呀，多谢公子。无妨无妨。啊，小姐，那草丛之中干非是一条路旁？真是。啊，小姐，草丛中肮脏不堪，你去不得，还是小生替你去来。这真是的啊。无妨无妨。哎呀，公子正好当心滑倒。哦哎呀，好险啊。无甚要紧。请问公子尊姓大名，又问何报？唏嘘小事，何足挂齿？公子，你如此，小姐请听了。学生兴旺朝中为大官，我在下府读文章，家有两天千万亩，田中一人把不强，小姐的芳名为清酒，爹妈子心生名罪居后。师门大姐不嫁子女。哎呀呀呀，原来是不孝敬，失敬失敬。哎呀，公子休得客气，常听人言，师门不服的不孝敬，拼貌出众，压三西施，进了一见，果然是名不虚传。哎，那西施又怎能与小姐相比呢？公子，你过于夸奖了。小姐，小生有一句话，不知当讲不当讲。不知公子有何事想问？小姐呀。
小姐，你因何一言不发啊？公子，哦，想必此处不是讲话之地，但今晚我进得楼来与小姐畅谈畅谈。哦、不，公子，小姐，小姐，天色不早，我们回去吧。啊，我们回去吧啊。小姐半推半就，拉接拉你，说他无情，倒也有意，定必经过一番花言巧语，说得他一马心愿。自古道错过庙门难躲雨，失强良机后悔迟。我不免曾经晚了拉子时混进伯府，与伯小姐共巧与非之拉。对，我就是这个主意，正是。月挂柳枝红楼上，何愁女儿不落网？局长啊，你在忘什么？我是说忘了你半天，你怎么才来的噻？局长，时已不早，我们该回去了。香人人都是真君子，谁知我是采花郎。偷偷年华显春雪，骗得仙女下天堂。不负红楼走一走，问楼相为本家娘啊。待我翻墙进去，就登了，四郎，请进，请。素云，小姐呢？小姐现在楼上，她说请相公请前少坐。考起再见，明了早晨，还得回去准备行囊，烦请转告。甚感消极没意义。四郎请走。
郎，屋子里有欧娘文银，你带在身边，稍微。哦，姐姐已经有许多，你就自己留着用吧。收下吗？哦，收下便是。多谢素玉。看你。素云，明日我就要进京赴宣去了，你一人在家要各事当心才是啊。此番一别，不知何日才能重聚。哦，素云，进京赴宣乃是一桩喜事，你应当高兴才是啊。是郎啊。青春永远不年轻，你要保重身体不留伤，终于不重发挥转，念得几张几句那你小姐两日安睡了，走吧走吧。不小姐呀，不小姐，多谢你如此多情，我登明楼无真乃艳福不浅呐！哎，辕门未关，我何不就此而出？正是，今宵鸟雀相思在，来与不来，不言配。
小姐，莲子汤烧好了，放在那里，你就趁夜吃点嘛。口中无味，吃不下去。小姐，这两天你总是唉声叹气的，你啊，就像没有什么，没有什么。我看你一定是有什么心事在身啊，就像啊，你不要多疑，我真的没有什么。啊，小姐，你这是什么绣法啊？这么有仙的针，能绣出什么好东西呢？哎呀，我倒忘了。哎呀，小姐呀！Thank you.
还隐瞒什么呢？你走了车没不见，为了谁？银色不尽，永远消失，也是为了谁？罗晋，你这负重！就是呀，你不要再说下去了。哎呀，小鸡呀！你光说苦衷不知情，半天就想回头，翻说穿胸中连连连，就想起你想张三。哎呀呀，小弟呀，情愿为你忠贞第一。罢了，老爷请进。
胡儿起来。啊，老爷，你身体不好，要多多保重，不能来回走动。唉，只要能见我儿一面，死也甘心喽。就像，哎，望你多多照顾小姐，我纵使九泉，也瞑目了。啊，老爷，你怎么说出这种话呢？你老人家，儿啊，为何面挂泪痕呐？啊，老爷，前两天不是太夫人的周年吗？这才小姐心中思念太夫人，过完流泪。是啊。唉，人死不能复生，你何必多想哦？是啊，我也是这样劝他，可是他总是不听。儿啊，看你愁容满面，饮食不进，莫非这身子有了？老爷，小姐的身子有了一点小毛病。这定是你的不是，一晚离开小姐房中，一定是王王之关闯子，是小姐受了风寒。哎，是啊是啊，是我忘记了关窗子，我真该死该死该死啊！那就该请个医生诊治才是 啊， 啊！我就去，就是呀、啊。儿啊，你们在讲些什么啊？啊，老爷，小姐说她怕吃药，叫我去庙中求求仙方莲。是啊，是啊。也好哦。要快去快回。是，我扶你下楼。弟弟走好。小姐，我去庙中求仙方，你等我的回信啊，进去吧，进去吧。求仙，求仙。来了，来了。原来是旧相机，失敬失敬。公子，我家小姐等你等得好苦啊，你怎么一去连个回信都没有啊？哦，这段时间我忙得很，前两个月又到苏州去了一趟，昨天刚刚回来。哦，公子，你要快点差人来说情啊。什么？我家小姐已经怀孕两三个月了。怀孕？怎么你不高兴？高兴，当然高兴啊。麻烦旧相机回去告诉布小姐，就说十天之内准定有媒人上门来提亲，请布小姐她放心啊。啊，公子，那你今晚来不来呢？哎呀，今天晚上就来不了了，
我约好了几位朋友有要事讲上，不能前来，王就相机在小姐面前多多美言几句。啊，王公子，啊，你的家究竟住在哪里呀？怎么紫竹巷内没有一家姓王的呢？哦，大概是小姐她听错了，我不住在紫竹巷，我住在鸡毛巷。哎，我说小姐呀，小姐，你也太粗心大意了，害得我竹巷都跑了一趟。来来来，小婶子你与竹巷姐赔礼了。公子不用客气，我是闹着玩的。公子，有空一定来啊！一定来，一定来，一定来。来，要我来，除非三更天出太阳，正中午现月亮，怀孕，怀孕与我有什么相干呐？红糖枣是四平糖，不可雪落你绣梦想。